羁绊无影无踪，河湾一斩就断，记忆触手可及，蓝天延绵不绝，人在白天做梦，太阳从西边升起，黑夜苏醒盲目，东边归去飞鸟，有的神住在天上，有的神住在蘑菇里，有的神明住在你我的目光中。我已经洗过脸了，真的，我梳过头了，还吹过了。要把梦藏在树叶里，不然梦会坏。把每片叶子从头到脚搜一遍。狼来啦！东神说，谁在捣蛋就把他的鹿角割下来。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。窗户已经派人在修了。什么小鹿女啊，一定是世界上最不可爱的孩子吧。世上所有不可爱的人都归我云中神君管。来，美丑共舞。别赖着人家好吗？听见歌声了吗？你为什么黏着我呀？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我读过书，我们云梦泽分成三块地方，有的擅长机关术，有的擅长造船术。隔开云梦泽的不是东边和西边，而是规则与偏见。过去生于未来，光明源自阴影。阿瑶为你痛哭，这不是死，是回天上。别难过，我只是睡一觉。